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五八雅居。欢迎继续收听《武炼巅峰》第2664集，再临翠微。谁？这到底是谁？从幽暗星传送过来，没有半点不是也就罢了，举手抬足间居然连毙三个虚王一层境，犹如突击贼狗，这还是人吗？幽暗星上怎么可能有这般强大的存在？禅夫人还在失神，另外一个虚王一层境却已是脚步一错，身形化作一道流光，头也不回地朝外奔逃。不是对手，不跑就死，他甚至瞧不出杨开的修为高低，哪儿还敢继续留下来？晃动七拐八绕，他绕了几个弯，很快便消失在杨开的视野之中。杨开缓缓摇头，面露不屑的神色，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任何反抗都是徒劳的，这一点在他从星界回来之后感悟得很深。大锤秘宝在手上滴溜溜旋转起来，杨开信手一扔，大锤便飞了出去，撞破了几层岩壁，紧接着一声惨叫传出，又戛然而止。禅夫人面上苍白无色，清楚地感觉到自己最后一个同伴的气息消失在自己的感应之中，再想想刚才的惨叫，哪还不知道他遭遇了什么？五位埋伏在此地的虚王一层境，眨眼功夫就只剩下他一个人了。杨开目光望来，禅夫人扑通一声跪倒在了地上，浑身颤抖，色声道：“饶命！”杨开皱了皱眉，走上前来，伸手捏住了他光洁的下巴，让他抬头望着自己。你叫陈夫人？陈夫人努力挤出了一个微笑，却比哭还要难看。他们都这样叫妾身。杨开点点头，目光在他姣好的身形上审视，又白又丰满，陈夫人这个称呼倒也贴切，手上微微一用力。你这么搞让我很是为难啊。若这禅夫人转身逃走也就罢了，她大可像对付先前那些人一样直接杀死，偏偏这妇人没逃，反而跪在地上求她，这要是还下杀手，岂非有点不道义？禅夫人面上露出痛楚的神色。杀女人我不太在行。杨开摇头晃脑。禅夫人闻言眼前一亮，求大人开恩，饶妾身一命，妾身愿当牛做马报答。杨开摇头道：“没兴趣。”禅夫人顿时慌了，抬头望着杨开，见他的目光在自己的领口高耸处游荡，立刻说道：“妾身愿做大人身边的狗，只求活命。”说着话，竟匍匐了下来，将肥臀高举，猩红的舌头吐了出来，一脸谄媚，还学了两声狗叫，这要是多一条尾巴的话，那可就真的是条母狗了。杨开顿时有些受不了，脑海中不由自主的就浮现出了前些日子与苏颜胡作非为的场景，那一夜的疯狂可谓是他这么多年最亢奋的一次，可惜那一夜之后苏颜再没让他碰过了，也不知道是在生气还是在羞涩。这时被这禅夫人勾起了先前的记忆，顿时有些兽血沸腾，鼻息粗重。苏颜不愿意配合他玩这游戏，眼前这妇人肯定是予取予求的，真是让人期待万分啊。禅夫人察言观色，见杨开食指大动，自然是心头欢喜，愈发的卖力搔首弄姿起来，口中汪汪的声音已逐渐变得哀鸣，似呻吟似挑逗，这般情景只怕是男人见了都把持不住。杨开深吸一口气，伸手搭在了他的肩膀上。
我认真的考虑了一下，你还是去死吧。掌心力量一吐，灌入禅夫人体内，狂暴的力量横冲直撞，将禅夫人的五脏六腑、血肉经脉搅得一塌糊涂。禅夫人软软倒地，口鼻之中溢出内脏的碎屑和鲜血，眼中满是不敢置信的神色。他至死也没想到，这男人竟半点怜香惜玉之心也无，说下杀手便下杀手，瞪着眼睛倒了下去，升级迅速消散。杨凯扫了一圈，确定没有遗漏的敌人之后，这才微微颔首。自己早年耗费心力、精力、财力布置出来的空间法阵，如今竟沦落到为大荒星域武者辩解的工具，这是他从未想到过的。这五人守在这里，肯定杀过幽暗星甚至是凌霄宗的武者，杨凯又怎会留他们的活路？莫说那妇人摇头摆尾乞求可怜，便是真的脱光了也逃不过一个死字。杀女人他确实不在行，但该杀之时亦不会手软。收了死去几人的空间剑，一番寻觅，果然从中找出了一个传送令来。空间界里的东西他瞧不上，但是这传送令却是必须得收回的。从心轴上空间法阵站好，感知一阵，察觉到了多个传送的方向，稍稍整理一下，确定了方位，法则催动，身形消失不见。翠微星放眼整个横楼星域，并不算顶级的修炼之星，甚至也不是那几个最强势力的主星，但其却在星域之中大大有名。其出名有两个原因，一个原因是此处有一处禁地叫做雪域，每隔百年开启一次，反虚境武者可以进入其中参与雪域试炼，从中获得诸多好处机缘，窥探突破虚王境的奥秘。杨开当年便参加过雪域试炼，在里面得到了不少玉石，玉石可以帮助反虚境武者凝练自身的领域，杨凯也正是依靠那些玉石才能迅速晋升虚王境的。雪域存在的年月不可考证，最起码也有万年之久，其诞生的缘由传闻是有许多虚王境强者在此地混战，皆战死于此，一生武道精华和感悟散布开来，浸染大地的土壤，机缘巧合之下形成了独特的环境，玉石也就此诞生。而翠微星出名的第二个原因却是最近几十年的事情了。上一次雪域试炼结束之后，翠微星星主落海莫名陨落，引得整个星域震动，无数人皆感觉不可思议。那落海虽然只是虚王两层境的境界，但亦是整个星域中唯一以两层境修为成就星主之身的强者，本身资质不凡，得星辰本源辅佐，假以时日必定能够晋升三层境，站在星域的最顶峰，成为一方霸主。但如此精彩艳艳之人却忽然陨落，谁也不知道他在那一次雪域试炼之后到底遭遇了什么。当时人们猜测他是不是招惹了几个不世出的老怪物，所以被无情斩杀。毕竟他本身实力不弱，又是一位星主，除了那仅有的几个人，又有谁能杀死他呢？但在随后的十几年内，真相才渐渐暴露出来。杀了他的并非什么不世出的老怪物，而是幽暗星星主杨开。消息来源于赤蓝星、冰星谷，谁传出来的无法考证，却言之凿凿。因为落海陨落之地便是赤蓝星，而冰星谷许多弟子都亲眼所见。那个时候的杨开已经离开了星域，前往星界，所以此消息传出之后，倒也没有掀起太大的波澜。落海虽然交友不少，却也没有谁杀上幽暗星替其报仇。更何况杨开都已经不在星域了，想要报仇也没有门路，此事便不了了之了，随着时间的流逝逐渐平息。
但星逐陨落何其震撼。可以说整个横罗星域之中，因为与人争斗而被杀的星主，洛海是第一个，不说后无来者，绝对是前无古人。望着这熟悉的星辰，杨凯陈方的记忆被打开。他不是第一次来翠微星，算上这一次的话，已经是第三次了。上一次来此地参加雪域试炼，后来被那星主洛海追杀，在星域之中跑了大半年的时间，一路追到赤蓝星上，若非他屡次藏身玄界诸中，只怕早已凶多吉少。那是他一生之中少见的生死一线时刻，所以并不曾忘怀。不过他却有些记不清当时洛海为何要追杀于他了，竟是如复古之躯般摆脱不得。说到底，他还是要感谢一下那死去的洛海，若非他一直追逐，自己也不可能无意中闯入赤蓝星，更不能在冰星谷中找到苏颜。往事如烟，杨凯微微一笑，收敛心思，化作一道流光朝翠微星上落去。他本是要去妖星帝辰的，帝辰星是星域之中唯一一个以妖族为主的修炼之星，人族和其他种族在那边的生存空间极小，单青罗此时便在那边，距离幽暗星也是最近。如果他当年布置的空间法阵没有被破坏的话，他大可以直接传送到地辰星上，也省了赶路的时间。但地辰上的空间法阵似乎被毁了，无法直接传送，杨凯只能迂回前往。之所以来翠微星，只因那雪域之中有一条直通地辰的暗道。当年雪域试炼，单青罗和几个妖族的青年俊彦就是通过那暗道往返的。杨凯虽然不知道那暗道具体在哪，但以他如今的修为，只要进了雪域，想找一条暗道还是很简单的。飞落的过程中，杨凯微微皱眉，只觉得这翠微星与自己当年所见大不相同，整个星辰竟是弥漫着一股浓浓的死气，甚至用肉眼望去都能看到一层淡淡的黄色光晕笼罩着整个星辰。这其中固然有星主陨落的缘故，但绝对不是最根本的原因。翠微星星主落海几十年前就死了，翠微星的星辰本源也已经回归，纵然当时有些受损，也不至于让翠微星发生这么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想起这些日子在凌霄宗中听到的关于大荒星域的行为，杨凯隐隐觉得翠微星的变化与大荒星域脱不开关系。这一颗修炼之星估计已经沦陷了。没有星主坐镇，甚至没有太强大的武者，翠微星根本抵挡不住大荒星域武者的入侵。一座城池上空，杨凯如坠落的陨石一般忽然降临，身形忽然在城池上方几十丈处顿住，低头往下一看，眉头皱得更厉害了。他本想过来找人打探一下雪翼的位置，可放眼望去，这城池之中竟是没有多少活人，反而雪腥气冲天，嗅入鼻中令人作呕。城内处处断垣残壁，天空中飞鸟掠过，大地一片呻吟。看此城规模，最起码也可以容纳百万人口，此时却是人迹寥寥，浓浓的湿气汇聚成实质，弥漫在整个城池的上方，似乌云一般将整个城池笼罩。放眼扫去，在城池的正中央处有一个巨大的雪池，那雪池之中池水盈满，呈暗红之色，池中漂浮着断枝残壁，更有一张张宛若鬼脸般的东西在其中沉沉浮浮，发出令人心悸的惨嚎之声。城内一时尸体横成，处处可见，也不知道死去了多久，身上皆传来腐烂的气息。而在那雪池旁，一对对的舞者被另外一群人押送至此，
然后无情击杀，推入血池之中。求饶声、哭泣声、谩骂声不绝于耳，简直就是一处人间地狱。乔德杨凯脸色阴沉，他不是没杀过人，死在他手上的人也有不少了，但如此大规模的惨目还是头一次见到，更是头一次真真切切地领教大荒星域武者的凶残。这简直就是屠城。大荒星域的武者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侵入恒罗星域以来，就为了彰显武力，杀人取乐吗？杨开关那血池，四周皆有法阵符文闪烁，另有高台屹立，整体似一座奇妙的祭坛。心中有悟，明白这些人应该是炼制什么东西，而那一条条被推入血池中的人命，便是炼制的材料。什么人？大荒星域的武者虽然后知后觉，但也不至于被杨开观望这么久还无法察觉，更何况杨开也没有隐藏自己的气息。立刻有人大喝一声，警惕望来。杨开目光扫过，身形一晃，便忽然来到了血池旁，轻轻子在那喊话之人脑袋上一拍，这人顿时软绵绵地倒了下去，跌入血池之中。血池内顿时一阵鬼哭狼嚎，一只只鬼手探出，将那人拉进水池之中，眨眼不见了踪影。余下的武者大惊失色，没想到来人居然一言不合便痛下杀手，纷纷朝杨开袭来。小心！有人高呼，却是那些被封进了修为押送来此的武者。这些人应该都是翠微星上的本土人士，失手被擒捉来此地，本以为在劫难逃，此时神兵天将都燃起了求生的欲望，哪忍心杨开死于非命，大声提醒。却见杨开身形忽然晃动，唤出无数虚影，围绕着这巨大的血池走了一圈，三息之后重新站定，似从来没有移动过一样。那些朝他扑来还有露出敌意的大荒星域武者，俱都僵硬在原地，动也不动。紧接着尸体倒地的声音响起，一群幽暗星的武者目瞪口呆，全都傻了眼。好片刻之后才有倒吸凉气的声音响起。听众朋友们，您刚刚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武侠玄幻小说《武炼巅峰》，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武巴雅居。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。无心生出牵挂，共谁演绎这张金戈铁马，谁祝福真又算得到吗？